沐浴在温暖的热带阳光下，这里的山居生活略显奢侈，甚至值得炫耀。蜂鸟在森林里随处可见，大约有50个品种。它们的外形美如其名，紫色长尾精灵，长靴盘尾蜂鸟，茶腹隐蜂鸟。很多蜂鸟演化出长喙，以摄食甜美的花蜜作为飞行的动力。但是有一种花，即使是它们也吸不到。